如果你有一台萤幕用了非常久，不管是电视机还是电脑监视器，可能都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偏光膜老化变质。像这台萤幕的偏光膜就已经变质得非常严重，在没有开机的情况下，它的表面已经出现了严重的裂化。再来看看开机之后，偏光膜的变质会如何影响我们的阅读。可以明显看到它有非常多的斜线条纹。再来看到深色画面，整个白到这种程度，我不说你都不知道它是黑色。放上一张夜景，整个白蒙蒙的，根本看不出来细节。那么在今天这支影片里，我就会来尝试更换这台萤幕的偏光膜。各位如果有在网络上搜寻偏光膜的话，就会发现偏光膜有分角度。以我所知道有4种：0度、45度、90度、135度。你必须买到跟你萤幕一样角度的偏光膜来换才可以。有网络卖家很贴心，他会贩卖一种特制的量角器，你买回家之后可以自己测量萤幕偏光膜的角度。你知道角度以后，再去购买适合的偏光膜回来替换即可。不过我没有采取以上的方式，我是在不知道自己萤幕偏光膜几度的情况下，直接买了一张偏光膜回来。因为我在想，只要我买的偏光膜足够大，我就可以旋转到正确的角度以后裁切，以符合我的萤幕大小。再来还有一点，液晶萤幕正面、反面都有贴偏光膜，偏光膜老化通常会需要2张膜一起换新。我发现买1张大尺寸偏光膜，有可能比你买2张小尺寸偏光膜还来得划算。那毕竟我不是相关的从业人员，我上面讲的想法不晓得正不正确，所以这一次我是抱着实验的心态，然后只买了1张偏光膜回来试验。等了好久，我买的偏光膜总算到货了。这是一张42寸的偏光膜，我估计它足够用来维修我的20寸电脑萤幕。拿到这张偏光膜，我需要先在角落剪下一小块，并且贴上贴纸，标示出一致的方向。我会利用这2小块偏光膜去找到适合我萤幕的正确角度，再依照上面标示的箭头，我就可以知道要以什么样的角度在偏光膜上面做裁切，以适合我的萤幕。现在来把萤幕拆开。待一会要开始拆卸里面的螺丝还有排线。各位如果担心自己在组装的时候会忘记螺丝锁在哪里，排线插在哪里，可以在拆卸之前先拿手机拍几张照片下来，等到你在组装的时候就可以拿照片出来参考比对。
要拆下这块液晶面板，现在发现它是被这个铁框架包覆起来，所以现在要把铁框拆下来。这个铁框是靠四周几个卡扣固定住，所以我现在拿工具把它卡扣的部分轻轻的敲开来。各位注意到上面这些排线，我们尽量不要去碰它，因为它非常脆弱，一不小心可能就坏掉了。现在整个液晶面板已经松开，我们随时可以把它拿起来。但是在这之前，我要把这块电路板跟面板固定在一起，以免我把面板拿起来的时候，电路板在那边晃来晃去。刚刚说过，这些排线很脆弱，可能晃一晃，结果就是接触不良。我在手边找到这个东西，又薄又坚固，足够支撑这个电路板，不让它晃来晃去。直接把它贴在面板上。现在我就可以小心的取下面板。因为刚刚有把电路板固定住，所以我拿起面板的时候，也不用担心电路板因为摇晃导致排线损坏。找到适合的工具，就可以开始刮掉旧的偏光膜。从角落开始。我刚刚已经拆下这台萤幕的液晶面板，并且在这个角落正反面剥掉旧的偏光膜，然后现在接上电脑主机，我要在点亮萤幕的情况下，用这2小块新的偏光膜，在这个角落做测试，寻找正确的角度。现在点亮萤幕，可以看到剥掉偏光膜的这个角落是完全无法显示内容的。我们知道，在液晶玻璃的前后2张偏光膜的角度必须达到90度夹角，所以我把手上2个偏光膜转到90度夹角，然后在维持90度夹角的情况下，把偏光膜放到液晶玻璃的前面还有后面，这样子来观察显示出来的颜色正不正确。目前显然是不对的。转一下，来到45度，将颜色都正确了，再继续旋转，转到这个地方，颜色又变暗了，再继续旋转，135度，颜色也正确，再转，颜色又变暗了，再继续转。现在来到225度，这颜色也是对的，再继续转，颜色又变暗，再继续转。现在来到315度，这样颜色也正确。所以经过这样的测试，我可以知道这台萤幕只要前后2张偏光膜可以保持90度夹角，无论45度、135度、225度、315度都可以用。唯独0度、90度这台萤幕就不可以用。那我继续来把这一面刮除干净。
然后我们要把上面的这些残胶清理干净。我费了好一番功夫，总算把它清洁干净。接下来就要准备裁切偏光膜咯。稍早，我在偏光膜上标示的箭头，是为了在我进行测试并找到适合的角度以后，能够对照这个箭头，将偏光膜转到一致的方向来进行裁切。但在我的案例实测以后发现，以正面来讲，从45度开始，以及往后的每间隔90度，都能够显示正确的画面，分别也就是45度、135度、225度、315度。所以当我准备裁切偏光膜的时候，只要是符合上述任意角度即可。而背后的偏光膜，无论顺时针、逆时针，只要与正面的偏光膜保持90度夹角就对了。顺带提一下，网络上有在卖45度、135度偏光膜，可是你大概买不到225度和315度，因为你只要买到45度，回来把它旋转180度，就等于225度。同理，你买到135度，把它旋转180度之后，也就等于315度。有些人会觉得奇怪，我的萤幕偏光膜有4种角度可以自由选择，这种事听都没听过。我跟大家说明一下，在这个案例，我是因为正反面2张偏光膜都必须更换，所以我在角度选择上才有这么大的弹性。如果你的萤幕正面不用换，只换背面，因为你正面是保留的，所以在选购背面偏光膜的时候，就必须迁就正面偏光膜的角度。举例来说，假如正面保留旧的偏光膜是45度，背面必须与正面达到90度夹角，那么你能选购用来贴背面的只能是135度。如果你的萤幕背面不用换，只换正面，也是相同道理。另外还有一个重点，我今天买2张一模一样的45度偏光膜来贴在液晶面板的正反面，你说可不可行？答案是可行的，因为其中一张偏光膜依 Y 轴旋转180度以后，其角度也跟着翻转，变成了135度，与另一张偏光膜达到90度夹角。网络上有些卖家很贴心，会将45度与135度2张偏光膜组成套餐卖给你，那你就要去了解它2张是否有差异，例如光面、雾面的不同。否则那2张角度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一张转正面，一张转背面。但是呢，如果你的萤幕必须使用0度或90度偏光膜，就不能套用这个例子，因为0度翻转以后变成180度，2张偏光膜夹角不等于90度，90度翻转以后还是90度，前后夹角不等于90度。你还是要针对自己的萤幕购买正确角度的偏光膜。回过头来看我的案例，现在我利用 Photoshop 来排版，看要如何安排裁切的位置。首先开一个新画布，尺寸设定成与我买的偏光膜大小一致，分别是宽940毫米，高534毫米。
然后绘制一个形状，设定为萤幕的原厂偏光膜尺寸，宽416毫米，高314毫米。然后旋转45度，找个角落放好。因为我需要正反面各一张，所以我将这个图层复制出来，摆到另外一边，差不多刚刚好。放大一看，发现有重叠。我再绘制一个形状，设定尺寸为萤幕最大可视范围，宽409毫米，高308毫米，同样旋转45度。再复制一个出来。所谓最大可视范围，意思是萤幕的外边框包围下，中间实际露出看得见的尺寸。这样摆放一下就可以看出来，我买的这张偏光膜无法裁切出2张与萤幕原厂尺寸一致的大小，但是要裁切2张大于最大可视范围的尺寸还绰绰有余。所以我经过计算，以平均分配的方式得到了这个布局。接下来就要进行标线裁切咯。我在现场没办法拿美工刀来割，所以只能靠剪刀。那剪之前，我要怎么在光滑的表面上画线呢？今天我准备的是这个，用胶带贴。刚刚把偏光膜裁切好，我就已经等不及要上机测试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裁好的偏光膜摆上萤幕，果然可以正确显示画面。现在还是会看到一些奇怪的条纹，那是因为背后的旧偏光膜还没有替换。不过现在画面可以正确的显示，那就代表我裁切的角度是正确的。好，接下来开始粘贴的准备动作。这时候你一定要把偏光膜的正反面确认好。像我的话，我在裁切以前就贴了贴纸，标示方向，也代表这是正面。你如果有仔细观察过液晶面板，就会发现玻璃上的印刷电路在四周围形成了明显的边框，而在边框里面才是实际显示画面的区域。我现在要把偏光膜跟刚才提到的边框做居中对齐，因为我打算从这边开始贴，然后往旁边推过去。我会在这个边缘贴上胶带，把偏光膜跟玻璃做固定。我在这边贴胶带的用意是避免在我们贴膜过程中的拉扯造成它位移。接下来我打算在这一侧用透明胶带贴起来，这是要避免当我在撕离心膜的时候，撕到最后一点点它突然脱落造成麻烦。
我把桌面的灰尘也擦一擦，免得因为贴膜的过程中产生静电，而静电会把附近的灰尘吸附过去。擦拭干净，准备好刮刀，我们开始贴膜。这是我第一次贴偏光膜，贴的结果并不满意，产生了不少气泡，还有点歪斜。产生气泡的原因是一开始下去太快，再来因为它表面有保护膜，保护膜底下本来就有气泡，所以一开始我分不清那些气泡是保护膜底下的还是偏光膜底下的。还有，我以为事后再用刮刀去推可以把气泡推走，试了才知道推不走。我用吹风机加热也没太大帮助，贴胶带的地方也影响我刮气泡，刮刀一推，胶带就起皱褶，导致贴胶带的地方气泡无法及时刮除。至于歪斜的问题，其实非常轻微，轻微到可以视而不见的程度。造成歪斜的原因，是因为过程中液晶面板没有固定。虽然我一开始就将偏光膜一端用胶带贴在液晶面板上，理由就是为了避免歪斜。但是我一手拉着偏光膜，一手拿着刮刀推，我想把偏光膜拉紧，结果整个面板跟着我走。再下来我会更换背面的偏光膜，得想一想上面的问题，看要如何改善。想要避免气泡，我搜寻过网路，除了用专业的机器贴以外，好像没有其他办法，就只能慢慢贴慢慢刮。胶带的问题，为了要固定，我还是得用胶带，暂时想不到如何改善。最后就是得固定液晶面板，一定要把它固定好，我才好施力。那就收拾，开始处理背面偏光膜。我花了些时间把背面的偏光膜撕掉了，也把残胶清除干净。现在新的偏光膜已经就定位，接下来我要把液晶面板固定在这个桌面上。那我手边找得到可以用来固定的工具，也只有胶带。那就来试看看吧。我刚刚把胶带贴在液晶面板的背面了，然后现在我要把它凸出来的尾巴贴在桌面上。我现在把胶带都贴好了，液晶面板已经被贴在桌面上，来拉看看，还蛮紧的。接下来我就要开始贴膜，期待这一次可以完美达成。
经过漫长的努力，在我慢慢贴、慢慢刮的坚持之下，总算贴好了。而且我挺满意这一次的结果。利用胶带将液晶面板固定在桌面上，在这一次的过程中起了非常大的效果。虽然在一开始的时候还是产生了气泡，留下了些许遗憾，但是在这之后的贴膜效果堪称完美。接着我打算装机测试，看一下我在贴正面的时候产生那么多的气泡，会不会对我造成困扰。我已经把萤幕装机测试了，现在是开机的状况，然后目前显示黑画面，现在就真的够黑，不像在维修以前那样一片白茫茫。唯一可惜就是我在贴正面的时候产生了非常多小气泡，在白色画面下气泡更为明显。这是当时产生气泡之后，我尝试去刮它所留下的痕迹。我已经把这台萤幕组装复原了。在此之前，我忍受好久它那模糊不清的画面，现在它总算恢复正常。虽然留下了些许瑕疵，但最终成果还是令我感到开心。这些气泡就好像擦不去的污渍，想要彻底消灭它，就只能再换一次偏光膜，或者直接换一台新的萤幕。因为当初没有买到与原厂一致的雾面偏光膜，我买的是亮面，所以现在萤幕会反光，这需要时间来适应。还有啊，不知是不是各家偏光膜的差异，它的可视角度不同。这次贴的膜，左右两侧大角度观看还可以接受，但是高低大角度观看时就会明显的变色。相比之下，原厂做的比较好。这大角度变色问题是否跟我一开始选择角度有关系？我觉得下次要再贴膜的话，需要留意这个问题。这次的尝试验证了我当初的猜想是正确的。比如，同时更换前后两张膜，是否可以自行决定角度，而不必遵循原厂的角度，并且45度翻转以后是否等同135度？因为以上这些问题，我在网络上找不到答案。要不就是我找到答案，只是我看不懂。在这里也要提醒一下自行施工的风险。首先，它是电器用品，维修这种涉及到电的产品，小心避免触电是必要的。再来，液晶面板是玻璃制品，一个用力过猛是可能会破裂的。还有，在我拍摄影片的过程中，我需要反复的拆封液晶面板，有个地方它的脆弱超乎我的预料。差点因此毁了这台萤幕，那就是它的排线，排线上裸露的铜箔剥落了，造成接触不良，导致萤幕显示异常。好在我有找到这个问题点，也幸运的把它排除了，只是不晓得未来会不会成为隐患。以上经验分享给各位也想要自行动手的朋友们，希望这部影片对你们有帮助。这次自行更换偏光膜，任务成功，拜拜。在萤幕上面，我们看到这些因为变质而产生的斜线条，那么我就可以断定，这台萤幕的偏光膜要不是45度，那就是135度。如果你的萤幕它变质以后产生的线条是水平或者垂直，那么你萤幕的偏光片要不是0度就是90度。